This is Wolf Media's rallying cry, a cry for freedom and justice. You're watching Wolf Media, the call of the wild. All Wolf Media, come to the free land. 解体中国，入土为安。这个大一统的中国对土地的认识比较深刻，跟海洋民族呢确实不同。樊登读书会呢提出这个问题啊，就是说中国有乡土情结比较严重，这个我也承认啊。海洋民族呢，那你像欧洲这么多移民到美国来啊，那他对乡土呢就没有那么看重。二，在中国呢确实经过了一个漫长的历史，过去的时候呢特别注重这个乡土情结。我呢小的时候，我有一个奶奶，我奶奶还有我一个老娘，就是本家的一个大娘，因为年纪比我奶奶还要大十多岁，所以呢叫她老娘啊，老小的老哈，不是那个老，不是一个女字一个老那个哈，就单独一个老，没有女字那个老哈，我叫她老娘，就是大娘。我问她，我说你怕死不？她说我不怕死，我就是怕钻烟筒，就是老娘就是怕钻烟筒，就是怕火化。她说呢，我愿意呢土葬。二，我去问我奶奶的时候，奶奶你怕那个死不？你怕这个火化不？钻烟筒不？我奶奶说，哎呀，人就是那么回事儿，就说我奶奶比我老娘年轻十多岁，我奶奶呢大概是1911年生的，那么老娘呢那大概就是1899几年生的，1890年。那1890年生的和1911年生的啊，他能就感觉到呢有一些变化了，就对这个入土为安啊，就是开始呢觉得不那么看重了。当然现在又过来这么多年，我们知道那个北韩啊，他原来也是韩国，原来也是大陆的附属国啊，有时候是领土啊。他们的本土意识呢跟我们有点类似啊，你看北韩很多也是跑到南韩去，我们民运的很多人呢他愿意跑到台湾去啊，他说台湾还说中文，哎，还是他不愿意跑到美国来啊，也就是说呢还是有这个乡土情结，但是大家会慢慢的改变。最主要的是呢能够分得清好和坏，包括我啊，我2011年生那个孩子的时候是在香港生的，大的儿子，这小的儿子2018年就生到美国了。你看就这么短短的几年的时间啊，那我呢就对这个乡土概念发生了一些个变化，好坏分得清。如果是有一个好的地方，像美国啊，比那个香港要好，那我呢就舍弃香港那块土地啊，那个跟中国还算是绝对是中国的土地，还算是自己家，离家比较近一点啊。那当然它变坏了啊，这个地方不好。二，不是自己的那个本土的美国，这个地方呢社会制度比较好，那我呢选择社会制度比较好的地方。二，不选择这个本土。我也是在这么变化过来的。我相信呢很多人呢对这个入土为安呢会慢慢发生改变。在两者不可得兼的时候和两者可以得兼的时候是两码事啊，比如说去台湾啊，可能呢也有民主制度，也有自由啊，又有故土啊，那我可能选择在台湾。但是如果不能够做到啊，如果像香港啊这个制度会发生变化，那我觉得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我不能在这里待了，我要跑。那时候土不土就不
重要了，也不再考虑什么入土安的问题了。离开以后时间长了啊，那很多人都是在美国死了以后就骨灰就放在美国，人就火化了在美国，或者有的入土一安就埋在美国的土地上啊，大家习惯了也就这样啊。就是说呢，入土一安确实是几千年中国的一个情节，但是时代在改变，每个人呢都在改变，特别是呢离开了大陆的那个教育啊，大陆呢更多呢讲究这个入土安的教育，然后呢用一个精神枷锁来锁住大陆这些人。现在呢，那你精神枷锁抛掉了，那就四海是家了，到哪里哪里就都是家了，入土安呢就没有那么重要了啊。谢谢大家。